好，各位，我们只差差不多6 miles， 约10公里的车程，我们就可以到饭店。但是我们可以看到，预计时间还要44分钟，因为现在旧机霹雳无敌大塞车，所以我不知道前面是发生什么事，据说有道路施工，但是也许也是有车祸的可能，我们不知道。那我们先欣赏这个旁边的漂亮的天际线，是吧？好像也看不太到，我们看到很多芒草，因为现在是一个秋天。秋天？没有啦，现在是一个春天的季节，所以会有一些像芒草的东西。一点都没有道理。在纽约开车，这个大家要多注意啊，对不对？不要抢快。你要说这什么鬼？什么？我讲不出口。没有啊，就它好像是要变成一线道，所以很塞，你知道？可以看 iPhone 的手机啊， iPhone 的广告是不是？好，我们要进入这个应该是地底隧道吗？地底的隧道，海底、河底隧道吧？我怀疑啦。我也不确定，感觉每次进纽约都会开进这个隧道或者开出去啊，只是我不记得之前有这么塞，所以不知道是因为我们来的时段的关系。那刚刚我们说6 miles 要开44分钟，现在3.2 miles 要开28分钟，刚刚前面已经塞过一波了，那现在我们就像是小丑鱼一样，大家要有这个秩序，一个一个往前。小丑鱼有这样吗？没有，我自己幻想的。Hudson River 吧，这一条，这样要塞26分钟。希望我们的氧气还足够使用啊！哦，你可以拿我那个背包里有那个这个充电器。
fade out， 你就要记得帮我踩刹车。什么踩？要不驾驶班的车？它的氧气要从哪里来啊？它要有换气口啊。我们在水底耶。它有管线啊，你看它上面那边有气孔，你有没有看到？这些天花板的都是气孔。好笑，樱花泛滥。